家好，我是郑伟涵，我今天要表演的是低音提琴独奏，担任伴奏的是黄瑞美学姐，演出曲目是往事难忘。往事难忘是大家耳熟能详的小品，今天除了演奏主题并且还有变奏，使乐曲更加丰富，请大家慢慢欣赏。Thank you.